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Joanna澳洲生活。现在啊，大家很多的朋友都遇见了一个非常严重的问题，就是咳嗽啊。因为现在那个疫情一直都在蔓延，所以说呢，很多人都感染了。感染了以后呢，有一个很大的一个问题，就是不停的咳嗽，用各种各样的方法。最近我好多的网友都翻看我以前的一些就是关于咳嗽的一些视频，他们都觉得有的人说帮助很大，很感谢我。那么我今天呢，再跟大家分享一个不用吃药不用打针的，就自己呢能够平时维护防护预防和治疗自己咳嗽，减缓咳嗽这种痛苦的一个很好的一个方法。它是什么方法呢？它就是用刮痧的方法。我们都知道就是有一句话叫上工治未病什么叫上工治未病呢？就是说有本事的医生他是治疗你还没有发生的疾病，也就是我们常说的未雨绸缪。就是我疾病还没有真正到来之前，把它给遏制住了，叫防患于未然。所以其实他这个理念呢，跟我经常跟大家说我们要学会养生是一样的。养生的目的干嘛呢？就是防患于未然，不要生病了我们一生病了，我们就去医院了所以说呢，这个方法呢就好在呢，既能防也能治。但是呢，你不能说到了我咳嗽的已经咳嗽的不能睡觉的时候，我们这个方法是不是马上能好这个我也跟大家讲一下，就是任何事情要防患于未然，它的效果是最好的。当然你要是真的是咳嗽很厉害，你用这个方法可以减缓那么我就话不多说，是什么方法呢？就是我刚才说了刮痧。刮痧其实很多人都知道，但是呢，有些人老是觉得刮痧是不是需要一些什么这个工具那个工具我都没有怎么办呢？那么我呢，今天跟大家分享一个我现在的一个好宝贝就这两个是什么东西呢？打开一看就知道你看这个大家都知道吧？这个就是味碟，就是调味碟你自己吃饺子这个调味碟，这是一个大的这个也是这个也是一个蘸料碟，这是个小的目前这两个调味碟是我刮痧的最好的工具。为什么呢？因为它的很好拿，而且呢，就是你自己可以跟自己做就很多地方可以自己做。你要是刮痧板的话，它会滑，而且就是手感不是很好，用的力度也不是很好所以就跟大家介绍一下，这是我目前两个这种味碟。但有人说我没有味碟怎么办呢？那就是汤勺也可以，一样的效果挺好。而且呢，我建议大家呢尽量用这种我说的这种陶瓷的这个陶瓷呢对我们身体的皮肤的伤害不是特别的大因为它是陶瓷的，是土做的嘛，土把它烧出来的，所以比金属呢就是没有那么锋利。当然如果有那种很好的那种饭石当然很好，但有时候饭石什么的，就是那些。所以说呢，就是最简单的方法就是自己在家里面用这种调味碟自己觉得手感摸得很舒服就可以了。不行就用汤勺，最简单了，其实很容易，每家每户都有的那么第二个要准备的东西呢，就是油这个油呢，我这个是艾草精油，但有的人说我没有艾草精油怎么办？没有关系比方说你们家的橄榄油，当然橄榄油你最好是买那种高品质的橄榄油对身体是非常好的。橄榄油或者是 BB 油什么油都可以。它的作用实际上就是就是不让你刮的时候把皮肤给刮伤，它有一个润滑的作用。当然艾草精油最好了，因为艾草精油它有就是疏通经络的这个效果了艾草精油其实很多的药店里面都有卖的当然你自己如果家里有艾草，你也可以自己做提取都可以的这是精油。那么怎么做呢？我刮哪个地方呢大家都知道了，就是咳嗽最重要的是哪里呢？就是肺就是肺。那么我们就刮哪里呢？我们就刮肺两边和胸线，叫胸线。胸线呢就是从这儿到这儿到这儿从这儿开始一直刮到这个地方。胸线呢也是我们人体很重要的一个经络，这叫任脉我们都知道任督二脉
只要任督二脉是通畅的，那么我们的身体的免疫功能啊，身体的状况啊都是很好的啊，因为我们那个任督二脉经常都是堵塞的，所以为什么要刮它呢？就把它激活它，而且我们随着年纪的增长，我们的胸腺我们就会慢慢的它失去它的活力，那么我们就用刮痧的方式把它激活，激活了以后呢，就可以提高我们的免疫力，更重要的是提高我们的治愈能力。你看现在我们那个大家感染了病毒，大家知道最多的是什么？就是硬扛。为什么要硬扛？就完全靠一种就是治愈的能力，就是你的抵抗能力能不能够抵抗得住它的病毒，这一点是最关键，因为没有药可治，大家都知道的，没有一个特效药可以治疗它，那么就靠什么？靠自己的治愈能力了。那么这治愈能力呢？因为随着年纪的增长，这个治愈能力它是在减缓的。你不能说我年纪增大了以后，我的治愈能力、我免疫力在不断提高，那是不可能的。那么我们就要经常的保养自己，把自己的治愈能力和免疫力要提高，这样才能够抵御外来的疾病。好，那我们现在开始怎么刮呢？首先呢，我们就把胸腺和双肺就抹点油啊，抹点油。我刚才说了，各种油都可以。你看我就来抹点油抹点油，先抹那个胸腺油。当然你只要胸腺在这个地方，那我们就不方便了我就只是演示到这个地方，你自己往下刮到这个地方就可以了你看胸腺的油我已经抹了抹了以后呢，我就把这个自己拿起来，就轻轻的，不要太用力这你觉得怎么方便怎么来，这么轻轻的往下刮，刮。其实你自己刮的时候慢慢的它就会红。如果你要是那个胸腺要是堵塞的特别厉害，它就会红的特别厉害。包括现在如果有咳嗽的人咳嗽的很厉害的人，你轻轻刮这个地方，它马上就红起来，而且特别红没有关系，你就顺着往下刮。好，你就这样刮，如果要是红的话就多刮一刮，就轻轻一刮就会很红的但是你不能太轻的力气，一点那个感觉都没有，稍微用点力自己掌握这个力气，一直要刮到这个地方刮到这个地方一直往下刮，把这个地方刮通了以后，你会觉得热热的感觉。好，那么现在我们来刮肺肺呢也是我们先抹油就抹这边的油，肺就是这一块这边的油把它抹上以后呢，我会用这个小小的一点的，也是这么刮，也是这么刮，轻轻的刮，这么横着刮呢，就是肺呢，就是我跟大家说一下，你从这儿开始，就是整个这一块都要刮整个这一块在这，你就这么横着刮，上下这么横着刮，先刮这个地方，把这地方有个骨头骨头这个地方，特别骨头这个袜袜这个地方如果要是够不着的，你可以换这个勺子你就自己能够感觉到骨头这个袜袜地方要把它多刮出来你看轻轻一刮就出来了这个地方就是肺里面的肺毒肺热都在这边来刮就用这个刮再刮，然后这边也是这么刮完以后呢，然后顺着往下这个地方就这个地方，从这个地方下面这地方有一个小也是一个沟，也把它刮一刮把它刮一刮，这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穴位但我们身上这个胸都是穴位了我们也记不住，我们就知道刮这个地方就行了就刮。好，这边刮完了以后呢，我们就来刮这边，就两边都是一样的就是我们对称着，两边都是一样的，对称的刮也是这样都先抹油了以后，然后呢来顺着刮也是这样顺着刮这个有一个骨头也是顺着刮，顺着骨头刮，顺着这个骨头刮，把这个骨头锁骨，把这个锁骨的这个袜袜里面上下这都有袜袜的你可以用勺子上下这袜袜里面把它那个痧给刮出来都刮一刮，把这一定要刮出来然后这个也是下面这个也是这一块都要刮出来就是这一块，实际上就是一个胸就是整个整个那个胸的1/3这一块都要把它刮把它刮出来，然后这边刮完了以后也是这样刮下来，这一个沟把它刮下来，要刮那这个呢就是我大概的就演示给大家一下。那么一些就是我要跟他讲一下，这个看起来很简单，实际上就是
实际上就是其实也蛮简单的，就是掌握几个要领就行了。第一个呢，就是不要力度太大啊。我刚才说了，力度太大以后呢，它就容易我们本来是激活它，你力度大呀，它就很紧张，就是人的那个细胞啊，它也会紧张。然后过一会儿你一松就不行，所以你那个力度呢不要太大，而且要注意一个叫匀速啊，就是你看你的力度要一致的啊，一致的。你不能说啊，这一下蛮用劲，哎，这一下又松一下，刚才很痛，我又松一下，不行，就是同样的力度，哎，慢慢的同样的力度，你自己能够感觉得到，皮肤还没伤，但是呢，它能够刮到内部的经络。其实自己经常刮的人，自己是有感觉的哈。就是为什么我说经常要自己爱护自己，要刮痧呢？我是经常刮的，你看那个脸上这个地方，你看就是我自己刮的，没注意，哎，你看那个这个疤现在还没有好。就是刮的稍微有点过了哈，就是这个就是你自己刮的过程当中，自己会慢慢会掌握，所以这个力度一定要均衡啊，这是一个要注意的。第二个呢，你可能有会说，哎呀，Joanna，我刮了半天，我怎么没出痧呢？但是我会告诉大家，基本上都会出痧啊，没有出痧呢就有两种可能。当然就是说你如果是力度你觉得你已经比较大了，而且自己用了很用心的力度，但还是不出痧呢，就有两种情况。一种情况呢，就是你可能这个地方的你肺部的情况和胸腺这个情况是很好，它没有什么堵塞啊，所以特别是年轻人越年轻，那么这个地方的堵塞就越浅啊，越有生病啦或者年纪越大呀，这个地方的堵塞就越深啊，所以就说明呢，哎，可能你身体还不错，因为你从来没有咳嗽嘛，对吧？啊，那么你身体就很好，这是一种可能性。第二种可能性呢，就是我刚才说的我一再强调不要力度大，但是呢，你力度太小，力度太小呢，就没有把它深层次的那个病毒和那个就是病毒那个没有把它深层次的把它激出来，把它激发出来啊，我们把它痧没有刮出来嘛，就是力度不够。所以这几点呢，一定要注意一下。那么现在呢，我们经常会听见身边有的人说，哎，我身体很好，我平时也没什么病，但是呢，我感染了那个病毒以后呢，哎，我就觉得一下子人就受不了啊。当然这个病也是挺厉害的，但是呢，因为很多人觉得，哎，只要我年轻，我没有什么基础病，我应该挺好的，那为什么这么难受呢？其实这就是一个最重要的问题，就是你平时没有好好的保养，平时没有显现出来。其实有时候这个也是一个检查自己身体到底好不好的一个很好的一个标准。你比方说有的人他平时看上去还不是那个特别的好，哎，但是他平时爱保养，真的要是他感染了以后，他觉得好像几天也就过去了。但有的人呢，他觉得我平时我身体很好啊，我也不用吃药，我也不用打针，我从来不去医院，我啥病都没有，但是我得了病以后一下子就扛不住了。这就是就是你身体在薄弱的时候，只要遇见病毒来了，你身体不好，马上就显现出来。所以为什么要保养自己，要养生当然你如果生病了，就像我经常跟大家朋友们讲的说，哎呀你要吃这个，你要这个，那我们不用去医院了吗？我说我这个都是叫上工治未病。什么叫未病？就是我还没病的时候，我就把自己把它调养好，把抵抗力增加，不停的增加。你看我就是这样我就是其实我是以前是很严重的一个肺虚肺虚什么呢？就是我是一年365天，基本上有250天我都是在咳嗽，就不停的我也不是大咳嗽，我就没事就是这样的。我现在我自己养护我自己这么些年来，我真的很少咳嗽。我只要一发现我喉咙有点不舒服了，有点痒了，我马上刮我刮痧，我刮完以后马上刮完以后呢，我就睡一觉，第二天就没有了。所以我就觉得这个方法特别好呢，就是一定要在没有发病之前你赶快去做。所以说呢，就是你看我就是我刚才说了，我只要有一点咳嗽，我马上我还没咳出来实际上我感觉喉咙有点痒了，我马上就开始刮痧，或者是饮食疗法。我有很多什么我很多视频里面都有的就是煮洋葱水蒸梨子
各种各样的。当然我后面还会分享我平时做什么。我可能就说，为什么有的人说你怎么这么多东西啊？这么多你吃得过来吗？就是我就是根据我自己家里的情况，比方说我现在有梨子了，我马上就蒸一个梨子喝。实在不行我啥也没有，我家里有萝卜，我煮一点的那个萝卜水喝。再不行我有大蒜对吧？我口含一个大蒜。因为大蒜可以杀菌嘛，对吧？我刚刚开始有点不舒服，立马就把它扼杀在并发的摇篮里面，因为这个样子才能够保证我的真正的疾病不要上升。当然，你比方说有的人可能已经咳嗽了好几天了，咳嗽的简直是已经咳嗽的不能睡觉了然后你说我Joanna我刮了，我痧也刮了，你那个洋葱水我也喝了，萝卜水我也吃了，都不管用，那肯定不管用咯，对吧？我刚才说了，就是要养生。什么叫养生？养生最重要的就是要养。什么叫养？就是我们身体其实是一个很智能的一部机器。我总跟大家讲，就是当你的机器出问题的时候，你的身体是会给你发指令的。问题出现在哪里？当他给你发指令的时候，你不接受这个指令，这个就麻烦就来了。所以有很多的疾病，就是说，比方说我开始有点喉咙痒的时候，我就马上刮痧，我就开始吃一些饮食来调理，我就马上痒了就没有了。但有人觉得我痒了没关系的，我年轻，我明天就好了，然后明天就开始咳，后天就开始痛。有人咳嗽，那么咳了几天干嘛呢？就开始发烧了，一发烧好几天。这个时候你吃啥？就是你吃我的这些说的什么梨子什么洋葱啦、大蒜啦、刮痧啦，基本上是没什么用的。那要去干嘛？赶快去医院找医生了，然后可能就要打吊针了所以我呢跟大家分享的这些就是防患于未然的一些很简单的方法，就一点，就是如何在疾病还没有来之前把自己的免疫力提高。因为现在大家最重要的是要提高自己的免疫力，就是激活自己的自愈力。好，今天呢我分享的那个刮肺和刮胸腺的这个方法呢，希望能够帮助到大家。而且呢，就是我刚才说了，在自己有事无事，特别因为现在这种情况下面有事无事，你一个星期可以刮个1-2次，刮完以后很轻松的。那刮完以后，还有一个问题呢，就是要注意保暖。你刮完以后不能马上去洗澡大家都知道了，不管是做艾灸也好，刮痧也好，拔罐也好都要2到3个小时以后才能够去洗澡，也不能见风太凉。最好是你刮一刮呢，我就睡一觉中午也可以我就眯一会儿这个时候，因为你刮的过程当中，它在排毒。其实排毒它人是很累的刮完痧以后，你喝一点点生姜水就自己呢小睡一觉，会很舒服。你完了以后，你会觉得胸口这个地方就没有那么堵得慌了。其实有时候经常是堵呢，就是觉得就难受，就是因为它那个整个胸腺和肺它的堵着在。当然你胸堵它也有心脏的问题其实这刮一刮呢，它把那个任脉把它刮通了以后，对我们的身体是非常的好的。好，今天的分享的刮肺和胸腺的视频，希望能够帮助到咳嗽的一些观众朋友。好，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谢谢大家的观看，我们下一期再见，拜拜。